一个解题思路吧，收拾不完咱们就把它装起来，不但要装起来，还要把冰箱填满，下次再想乱塞东西进去，不好意思，没地方。无胶圈密封靠的是微弹材质，真的好洗，高清高透，每一颗菜都清清楚楚。食品级的 AS 材质，不怕油脂，而且可以微波加热，长期的冷冻也完全没有问题。尺寸很多，我一般用高款的来冷藏蔬菜和水果，矮款的冷冻海鲜和肉类，每个尺寸都有隔水条，食材不粘底就不会泡水，不贴底就不会粘底，冷冻冷藏都清清爽爽，生熟分开密封，一起放到冰箱里，非常的安全卫生，牢牢的锁住水分，不会干叶黄叶，容量大，配拉手，隐形的不会占地方。现在心情是不是好了很多？